这天，小乌龟、小龙虾又狭路相逢，趁小龙虾不备，小乌龟率先开咬，龟口大开，扑了一空，复来一口，继续扑空。小龙虾婀娜一闪，早已遁入空穴，不料固头不固定，虾尾被咬个正着，慌忙逃窜出穴。小乌龟掉头紧追，小龙虾怒挥双钳，小乌龟避其锋芒，迂回到身后，瞄准虾尾就是一口。小龙虾连滚带爬，却意外绝处逢生，藏好虾尾，等小乌龟放马过来。好险一个夺命钳直取脑门，小乌龟重掌旗鼓直取虾头，却不料小龙虾左右开弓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双钳锁喉好威武，小乌龟被夹得缩头顿足，悔不当初。未完待续。